Dear Joyce， 自从我们在一起后，我每天都觉得自己怎么这么幸运，能有你当我的另外一半。在一起的这两年，不管是你的笑声、你的聪颖、你的天真活泼，或是你的恶作剧，每天你都带给我不同的惊喜，也让我每天都更加的爱你。I'm drunk on a memory back when we were just seven。 好，希望你会喜欢，他就是二番。谢谢。爱你，希望你喜欢。哦，哦，你好可爱。没有人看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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在认识你之前，我在爱情里跌跌撞撞，变得很没有安全感。谢谢你执着不懈地进入了我的世界，让我更加认识你，并且爱上了你。你的真诚、善良、好脾气，这些在我的眼里都是非常的难能可贵。那新郎及伴郎们就要穿着西装裤，然后外面穿内裤，但是不能用手。哦，太棒了！你是怎么扭啊？开始喽，开始计时喽，开始计时喽。打拳的。好了，还有一分钟啊，还有一分钟。快吧，就爱你。我为什么要做后应啊？你换左手我。快点！啊，可以了，可以了。八分钟。好了，可以啊。选一首歌献给新娘，大声唱，唱多大声就有多爱。确定你就是我的唯一，独自对着电话说，快要二十个赞了。我爱你，我真的爱你。深情一点。确定我已不能多爱你一些。可以了吧？老婆回家时要恭迎欢庆，备以四茶；老婆缺钱时要奉为至宝，赏之千金；老婆临幸时要千恩万谢，持久不懈。好，为了眼睛不能张开哦。Okay, okay. 后面伴郎推他一下。闭上眼睛。好，来喽。我们要摸第一位哦，对，这第一位，第一位摸完没？哦，这是我的手，这是我的手。好，第二位，第二位，好来，第三位，这是我的手，第三位哦，还有第四位，第四位，好，第四位，第四位，第四位，哇，好大，好粗啊！好来，三二一，你刚刚摸的哪一只手是 Joyce 的手？二吧，恭喜你，要受成吧！惩罚就是跪健康步道，跪三十秒。你要哭啊！这个叫把它吃掉的，跪三十秒。这个就是我。三十，这个臀部姿势不错。十九八七，屁股蛮翘，对，蛮翘。五四三二一，好，结束。宝贝，我爱你，请你陪伴我一辈子，当我最爱的老婆，你愿意嫁给我吗？不管做了多微不足道的事，你也觉得我很棒。不管我想做什么事情，你也给予我支持鼓励。在你面前，我很做自己，
也在你眼中看到了最好的自己，因此我变得更加自信。我常常有一个感觉，以前的我总是需要一直让自己坚强独立，但是在你的面前却可以当个幼稚又软弱的孩子，希望跟你学习，让我的脾气也变得更好一些，更温柔，并且成为你的后盾，让你快乐，一起成长，享受人生，成为一个好的妻子、母亲，共建一个幸福温暖的家。从认识你以来的这段日子，你的热情以及广泛的兴趣深深地影响了我。我的生活因为你而变得更多彩多姿。谢谢你走进我的生命里。我会用尽全力呵护你、照顾你、宠你、爱你，努力成为一个更好的丈夫、更好的伴侣。我爱你，庄一桥。